我们现在来做那个维修的作业项目的引擎的第一项啊，更换汽油滤清器以及检查燃油压力啊。我们请怀恩来示范，因为这个 Premium 的汽油滤清器不好拆啊，我们就暂时不拆啊。然后我们直接接3通管出来，啊，接压力表，来，引擎发动的时候要先排空气。哎，找一个同学帮你发动就好。我帮你发动。哎，你要排空气。哎，你发动啊，你发动啊。好，压一下。好，那就可以了哈。好，然后看多少，没有，再发动啊，然后看压力多少。3.0。哦，它压力是45啊。对，45 psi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写到45 psi。那修护手册来打开，在修护手册。啊，修护手册的燃油压力有没有看到啊？燃油压力在38到44 psi。对。好，我们量出来的就直接写到答案纸上面。啊，45 psi。好，量好之后，引擎熄火。好，我们要卸油，把油卸掉。好，然后把油管拔掉。好，那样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感谢怀恩。